透过老师的声音再次的呈现之后，你知道我第一次看大荧，我真的哭了，我真的觉得哇，太感动了这样子。哦，没有，就是因为你这么长这么多年在这上面付出，然后现在开花，然后在电影院给观众看了。假如是我也会啊，真的啊，那么辛苦，我看哇，那个船上那种晕船的效果，对，那晕船，然后那些到那个极地那么困难的地方，我看你有一个斜坡，那边走那个是蛮不容易的，真的。现在我们坐在电影院里面看，就是你知道，但是我知道那个过程是非常辛苦的。那事实上画面很漂亮。有一些广告企鹅，哇，那个身上每一根羽毛是好清楚，好好看。对，跟北极熊也是。是，那真的精彩。谢谢，这样是谢谢摄影。摄影，而且这么配合我们做声音，我们其实没有办法变出非常多的东西，我们也要靠你们提供很多资料，非常多的资料给我们这样。所以我们才会有各种企鹅的声音，各种声音的表情，各种很难我们在台湾没听过的声音，对，那个真的让我也开眼界。谢谢老师，然后让我们真的把观众，然后带到了南极和北极，带到了那个现场。那老师，像您跟这么多的国际级的大导演，然后这么多的就是电影就是合作，然后。那您觉得，就是我觉得我们有很多需要学习的地方，然后那你会给我们这个后辈一些什么样的建议？哎呀，我没什么好建议的啊，你们都做得那么好了。对啊，你们真的做得很好了。然后你们的诚恳可以感动很多人。我在接这个片子的时候，你感动了我，我相信在电影院观众也会受你的诚恳感动。这些东西是。你知道吗？整个电影精神最精髓的地方，就是你做这些事情是非常诚恳的，我觉得非常好。不要哭了，谢谢老师，真的，谢谢老师。好。